回到家后，卡梅拉紧接着将4个车门清洁了一圈，花了10来分钟给他们都安装了上去。还别说，让卡梅拉这么清洗一遍，就跟新的一样，嘎嘎亮，都反光了。在组装车头前端之前，咱们先检查一下订购的这些配件：新的水箱以及进气管，这个应该是散热风扇的护罩，新的张紧器。卡梅拉现在拿的这箱子里面装的是传感器、引擎盖的铰链、新的进气盒，支架是真多。这个类似托盘的盒子是用来装蓄电池的。把刚刚看的那些配件都装进发动机舱内，安装水箱的过程，卡梅拉还顺带将张紧器更换掉了，接着把散热器风扇装上去，给这些散热器片组装好，然后再将其安装进发动机舱。它这散热器片是真大，就这一套散热器估计都要不老少费用。进气盒也给它整上去，随后将进气管连接好。相比之前空空如也的状态，现在的发动机舱看着就像那么回事了。给这保险丝和上面的标签刮掉，再将这些保险丝安装进去，两边的蓄电池也将其鼓倒回去，接上电源，看看车子有没有动静，毕竟配件又都重新装了一遍。哟呵，我还以为发动不起来了呢。目前发动机的运行状况非常良好，怠速10来分钟，没有发现异常现象。不过踩油门的时候，发动机舱会传出这种奇怪的声音。有点像猫叫的声音。如果是在室外大晚上听，那场面多少有点诡异啊。经过卡梅拉一顿细心的检查，最后发现是这根靠近进气口的管道出了问题。另外还有就是现在卡梅拉指的这位置上的管道垫圈出现了松动，因为卡梅拉这边正下着雪，尽管在室内，可依旧还是非常寒冷。所以刚刚在接媳妇的途中，卡梅拉顺路上商店买了这么一个加热器，还有一些防冻液跟机油，将加热器组装好，然后给这根管道拆卸出来，到室外把这辆被烧皮卡上面的管道拆下来，这都能堆雪人了。在安装这根管道之前，卡梅拉将其进行了对比，确定没啥问题，给它清洁了一遍，随后就把它装了进去。松动的电圈也顺带手处理了一下。咱们再来启动车子，看看还有没有那种奇怪的声音。感觉还有一些，就是没刚刚那么明显。不过卡梅拉觉得现在发动机运行的状况已经很完美了。Perfect. 想要修理好一辆车子，还真不是一朝一夕的事情。特别是这类事故车，往里添加一些新的机油，接着往水箱倒入防冻液，这颜色不知道还以为是橘子水呢，还挺能喝的。前前后后加了3大罐才给它装满。启动车子，让其怠速预热。